伯，还有爬不到，小朋友大团啦，大团把我，大家一起拔起来。大家一起拔起来啊！拔起来！拔起来！我拔起来！大婆婆，我跌倒。哦，好厉害哦！那你要不要坐你的太空船？你太空船。拔起来！好，然后嘞，要开太空船啦。按钮在哪里？那你要出发。没有遥控器。没有遥控器，为什么要遥控器？没有发动。啊，你自己要发动啊。发动。去哪里？去妈妈家。你现在就在妈妈家啦。你要飞到哪里去？飞到好多地方去。那里叫什么？找星星。找星星哦，那叫做外太空啊。你要开你的太空船飞去太空，对不对？我是巴士光年。啊，你是巴士光年哦，那你要飞上宇宙。飞向宇宙哦。